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龄猫猫姐，欢迎大家来到我的油管频道。我们今天看一下为大家带来了什么样新的知识。提高企业占谷歌代理在搜索引擎上的排名，特别是客户急着要排名，关键词不在首页就很头疼。接下来我就为大家着重介绍优化方法。谷歌代理，谷歌代理第一，用户体验。你朋友圈里的大多数声音都说谷歌的算法一直在变化，谷歌的表现并不好。不幸的是，你已经有80的输家了。事实是谷歌并没有改变，调整 Google 算法只是为了确保用户可以实际搜索他想要查看的内容。我没有做得好的原因是我没有用心去做，我努力保持它，我继续学习，成为一个网站。你总是在做你想表达的事情，不明白用户想要看到什么，他如何看待您的产品，以及您的网页究竟是什么样子。最后，我有兴趣阅读它，我觉得你有助于解决问题并深入了解你。显然，我们应该做用户喜欢的事情，这在具有官方文化的公司中很难做到。我们尝试通过您网站的整体内容降低与用户实际沟通的沟通成本。我还直观而详细地告诉用户我想知道什么。关于用户需求，我总结了三步流程，希望能够帮助每个人。一、调查用户需求，这可以用来调查我们的行业数据，根据关键词搜索数据来研究用户想要了解的产品，或者查看我们所有的平台查询，总结用户沟通过程。用户无法弄清楚问题，特别是这个问题对信任有影响，调查行业论坛用户感兴趣的主题，并调查与外国测验平台相关的问题。二、以合理的形式显示用户的需求，我们整理了与网站服务主线一致的问题，使用视频、文章、产品、图片等形式出现，注意不要偏离主线，逻辑必须清晰，布局必须合理合理。三、通过数据监控体验状态。第二，重视文章页面，文章质量是搜索引擎评估网站质量的标准，也是吸引网站流量的主要因素之一。简单的排版，高质量的内容，加上图像辅助，必须是图形和文本，增加用户体验。谷歌代理。三是重视移动优化，在我们服务的传统外贸 B2B 客户网站数据中，80%的客户网站移动流量占60%以上。我们去年给出的解决方案是一个响应迅速的网站，然而在实际应用中，响应网站的加载速度总是存在缺陷，也就是说速度不够快，移动终端的流量时间很难超过60秒。我认为这是国内短视频平台定义60秒的原因之一，它给我们的社交流量时间较少，通常是30秒。除了响应性网站 Mobile Site， 我们专注于优化。在谷歌搜索结果中，我建议大家使用 AMP 技术，这是谷歌在2016年2月推出的一个移动页面优化计划，经过近3年的发展已经慢慢成熟，我认为慢慢将成为谷歌移动搜索流量的主流。谷歌代理网站 SEO 优化方法就介绍到这里，另外还有关于代码优化其实不用多说，既然从事外贸 SEO 这点肯定是会的。有没有成本更低更快速度完成 Google 排名推广的办法呢？答案是有的。在视频技术高速发展的今天，采用关键词布局加视频内容，在同等长尾词条件下，视频能秒收录且排名靠前。有很多朋友会说拍视频的成本太高，海量生成不现实，所以今天推荐一款 SEO 神器给大家， Cat Video。 采用 AI 引擎关键词布局加自动生成海量视频，并同步发布全网社交媒体，帮你捕获精准客户。